Peace。 大家好，我是 Rainbow 阿宝。这一排，这一工厂或者是仓库。今天的影片主题就是这个了。我看，如果大家还没有看回之前的影片的话，可以点击在右上角看回之前的影片。现在呢，我们还要继续的逛，然后在日本哦，真的到处哪里都是贩卖机，连在大路边有贩卖机也不是一件稀奇的事。耶、yeah ！现在的时间呢是9:30，我们已经去了 Fish Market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来这边吃东西。Check it out， 这条 Fish 超夸张，我们要专心的吃的。然后现在这一边呢刮风，大家看不到风，因为风你们抓不到、摸不着、看不透。但是呢，当你的人来到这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深深的体会到了。All right. 现在呢，我们就是在这个 Hakodate 海滨公园吧。后面呢，就是shopping mall， 因为外面看起来好像是没有东西这样，不过你走进去里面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发现到原来是一片天堂，买东西的地方。然后我现在已经走进来了其中一家，哦，要拉的，哇哦，里面有很多的店。我们在。Hakodate 的山 ，Map for Hakodate Bay Area in West District， 又有 check it out。现在我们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地方 ，Kanemori Red Brick Warehouse， 全部是很好走的地方。All right， 我们要走了，西波市场。这个是哆啦 A 梦吃的豆沙饼。今カップに塩くね。これ。哦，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茶，我们来 try 一下。哦，玉米加工汤，放了粉。中国制造，日本这边我的背后很漂亮，外面一个天，里面一个地，差很多。但是有很多的产品哦，现在也开始已经是 check it out， 你看到吗 ？Made in China， 这个呢 ，Made in China， 也是 Made in China， 很多的东西呢都已经是 Made in China 了，不只是这一些，还有很多的东西。Let's go。雷波。雷波拍我不要学我讲话，我叫你不要学我都很痒，我打你哦，我跟你讲，第二声，发神经。Hakodate 还是这样大哎，算很大哎。OK， 原来在这一个呢是以前的，就是海口仓库的。看了这些历史过后，才大概明白，哇，原来现在已经他们改装成就是一个 shopping 的地方哦，不错，这个 History of Kanemori Warehouse， check it out。啊，你买这样子一杯什么小杯的咖啡而已啊？多少钱这样子？我们来 try 一下， we will donate 10% of the amount， 所以这个也算是一个慈善的地方啊。我们试一下蛋糕 cake 来了， no problem， happy， 好吃 cheesecake， 再配咖啡，哇、wow。
这够 kick 了，太爽了。 Alright， 下一个转。自从我拍影片了过后呢，就很少拍照了，因为照片很难找回去啊，资料。哎，讲回来，为什么拍照很难找回之前的照片？因为如果整天的行程要拍的话哦，可能你一天的行程你有拍了200多张照片了，找回去那200-300张照片的话，你需要花很长的时间。不过呢，你拍影片的话呢，可能只是需要花你8-10分钟的时间来看回那一些影片，同样也可以激起你的回忆。Alright， 突然间吃的 cheesecake 跟咖啡，想到了这个 idea。下一集影片呢，我们就是去山上做 sky snowboard sky 吧 ski。好了，就是这样。要走了，下一个站，结果发现到外面下起雪了啦 ，care。你看那边全部是雪堆，走来走去都是在城市一带。好，影片就拍到这一边了，分享也到这一边了。要看回之前的影片的话，可以点击在右上角 follow 我的 Instagram， 然后 like 我 Facebook fan page， 一定要 following first。还有就是，哇，太冷了，真的是不行，冷到爆！你看那边。点个赞like这个 video， 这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让你的朋友都能够知道。不要忘记订阅 subscribe 我的频道，之后记得要开启铃铛，这样子你不会错过我每一天发布的影片。我们下午6点再见， peace， 我是 Ryan 宝宝。还有可以点击 share 分享这一支影片的，你可以选择要分享的平台，用 Facebook、微信、WhatsApp 或者微博，让你的亲戚朋友跟你一起看这一支的影片哦。Peace， 我是 Rainbow 阿乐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